你别打他了，他这2天身上有病，求你饶了他吧，求求你，军爷！你说什么？这，哎呀！你看，别快打呀！兄弟啊，兄弟，醒醒，兄弟！怎么了，兄弟？怎么醒醒啊！ 军爷，您怎么能随便伤人呢？人家都已经这样了，还怎么干活啊？哼！将军，求求您了，赶紧送他就医去吧。医什么医啊？不听使唤，死了活该！拖下去！是。哎，将军，你不能这么做呀！将军，你不能这样！将军，你们还有没有人性啊？让大伙日夜赶工，也不给休息。 有病了也不送去治疗，他们根本不把我们当人看，大伙说是不是啊？是。你们都听着，这就是逃跑的下场。谁要胆敢煽动逃跑，格杀勿论。
怎么，睡不着？这半年多来，我就没睡好过。还是得睡啊，否则明天哪来的力气干活啊？哎，你们怎么也不睡啊？只有在这个时候，才感觉自己还活着。我实在舍不得睡呀。你被关进来才1个多月吧？是啊，我不过偷了10个铜板，就把我抓来做苦工，这样的惩罚实在太重了。你呢？我跟人打架，你打死人了？没有，就是轻伤。那他们很快会把你放出去的。谁说的？我在这里关了3年，只看见有人进来，没看见有人放出去。啊？什么？只要矿脉没有挖断，这座金矿至少可以开采10几年。你呀，最好早点习惯这种日子。那总不能把我们在这儿关一辈子吧？我受不了了，这样的惩罚太大了。我的罪不重，不像你。我怎么了？啊？不管怎么说，你们都是罪犯。我呢？我根本就是他们招进来的矿工，我什么罪也没犯。那他们怎么把你抓进来呢？我怎么知道？只知道从进来那天起，到现在就没下过山。因为这是一座私矿，他们怕偷采金矿的事被传出去。啊，私矿？私矿怎么会有官兵呢？哎，这些官兵到底是谁派的，我也不知道。不过我可以确定，这是一座违法偷采的私矿。天晴，你怎么知道？因为这条矿脉就是我爹发现的，他生前就是青州的勘矿师。官府根本就没有把这条矿脉报给朝廷。我也是后来才明白，我爹的死一定和这座矿脉有关系，而且和官府也脱不了关系。如果真像你说的这样，我们恐怕会死在这里。啊，那我们一辈子就在这儿了？不，我一定要想办法逃出去。天青，他们会杀了你的。反正留在这儿也是死。只要把这里的情形告诉官府，这矿场的上百个人才有机会活命。不，既然官府在里面勾结，官官相护，你怎么告？我要找一个不畏强权、清廉正直的官去告。可官府看守的那么严，你根本没有机会逃出去。有机会，不过要请你们几个帮忙才行。好。怎么回事？干什么你？你拿着过来，你知道不知道啊？你凭什么打人呢？你看着点啊！你看清楚一点啊！哎，你踩着我这样东西吧？我根本就没碰你！别打！凭什么打你？打人了！打人！干什么？别动！别打！住手！住手！不是，松开！他打我！打人了！打人了！打人了！老家伙还想打人？我没碰啊！你别打人呐！快点，他打我，还是向我扔东西！松开！根本就没碰你！行了，别打了！行了！
打人了！哎呀！哎呀！哎！干活！干活！干活去！干活去！行了！干活！凭什么打人？快点都回家！快点回去干活！大哥，好的，把这个打架的带走，快过去，走，快点，快点回去干活。有没有人下山？没有。给我看牢了！如果有人下山，绝不能让他跑了。是。走。大人，有人击鼓鸣冤。王朝马汉张龙赵虎，属下在。传令升堂。是。传击鼓鸣冤之人上堂。传击鼓鸣冤之人上堂。包大人，堂下所跪何人？何方人士？启禀包大人，草民名叫田青，是青州人士。你在府衙之外击鼓鸣冤，想必是有冤在身。回包大人，草民的确是有天大的冤屈，请包大人做主啊！既然有冤，就在堂前说明。你状告何人？草民不知道。岂有此理！既然不知状告何人，又何来冤情？回大人，草民的确是有冤呐，请包大人明察。你且说来，有何冤情？所告何事？半年之前，草民被人蒙住双眼，绑上山去强迫采矿。半年当中，没有离开矿场一步，夜里还被关押囚禁。草民是拼着一死才逃出来的呀！竟有此等事！
那关押你的又是什么人？草民不知道是谁派的，但是有一点可以确定，他们是朝廷的官兵。住口！朝廷官兵怎会做出此事？你不可信口雌黄。回报大人，他们的穿戴装束、指挥调度，的确是朝廷的官兵，不会有错。你是在何处被抓上山的？是在草民青州的住家当中。那矿场所采的矿石又是什么？是金矿。且慢，矿石种类繁多，一般人根本无从分辨。你又怎知那是金矿？回报大人，草民家传4代全是看矿师，任何矿石一眼就可以分辨出来。你既是看矿师，想必知道，每条矿脉皆属朝廷所有，每一处矿区皆是官矿。你被关押的矿场，究竟隶属于何府何州管辖？回大人，那座矿场根本就不是官矿，此话怎讲？那是一座名由官兵监管，实际上是违法盗采、不折不扣的私矿。盗采官矿，罪同盗卖国产，论罪当诛。若是有官兵涉入，更是形同叛逆。田青，你若没有真凭实据，切不可信口胡说，否则一旦追究起来，只怕你吃罪不起。大人，先父就是因为这条矿脉而被害的。现在矿场当中，还有数百名和草民一样无辜的矿工，正在忍受惨无人道的奴役折磨。草民这次冒死逃出来，除了要替自己伸冤之外，还要替那些矿工叫屈。包大人，您是百姓心目中的青天，更是这几百名矿工心目中唯一的希望啊！草民恳请大人伸张正义，洗雪沉冤。好，本案虽有诸多疑点有待厘清，本府却可应承于你。倘若你所言属实，本府就接下此案。多谢包大人，多谢包大人。退堂。大人，张龙、赵虎正在招呼田青梳洗换装，学生也大致替他检查过。除了由山沟跌落之时所受的筋骨挫伤之外，并无大碍，只是身体颇为虚弱，还有多处旧伤。想是在矿场之中食不果腹，劳累过度所致，甚至还可能曾遭官兵殴打折磨。大人可相信田青说的都是事实吗？他没有必要说谎。至于究竟是真是假，当然还得再做印证。万一真有此事，本府又岂能不闻不问？大人才蒙皇上钦派前往青州，那田青偏偏又从青州而来，倒也十分凑巧。大人可以顺道兼办此案。本府还有话要问他，待问过之后再做定论不迟。公孙先生可先将田青在公堂所说
转述于展护卫，请他稍后同往花厅，也好深入全案之中。是。草民跌落山沟之后，昏迷不醒，是一位樵夫大哥把我背出了山区。可是等我清醒之后，他大概是怕惹上麻烦，立刻就走得无影无踪了。所以，草民确实不知道矿场究竟在何处。你且再说下去。3年之前，青州官府委派我爹去勘察一处矿脉，他所勘察出来的的确是一座金矿，可是官府却不接受勘探的结果，因此并没有上报朝廷。且慢，此事与你所谓的冤屈又有何关联？草民被关在山上所开采的，就是同一座金矿。你既然不知身在何处，又怎知是同一座？从我清醒的地方估算，那座矿场应该离青州城不超过20里，和我爹当年勘矿的地方差不多。而且，我见过我爹采集的矿石样本，和我所在的矿区的矿石完全相同。你父子既然同为勘矿师，为何却没有同行？大人，勘矿师的行规，即使亲如父子，也不能透露矿脉之所在。你爹又是如何亡故的？回大人，我爹勘出矿脉之后不久，草民应邀去河北勘矿，直到半年之前才回来。当时官府跟我说，我爹是在山上工作的时候，不幸失足身亡，什么都没有留下。之后草民就被绑上山了。如此说来，你既不知道矿场在何处，更不知道是何人所为，如何才能证实是否真有此事？我没有说谎，可以到青州城外20里的山区去查，查到了矿场就可以证明了。青州群山环绕，绵延数十里，根本不可能去逐一查清。包大人，我说的的确句句属实啊，包大人。好了，田青，你不要激动，本府会依照你所言一一求证。倘若真有此事，本府定会查个水落石出。谢包大人。李大叔，你说田青能逃出去吗？逃不出去呀。难道田青他死了？不可能！如果真被他们抓到，他们一定会宣布的。都10几天了，田青要是逃出去的话，也该有人来救我们了。也许他在等机会。不过，我相信他一定是逃了出去。我也相信他会来救我们的。怎么，睡不着？展大人，
我在想在矿场里的日子。我记得那个时候，我每天夜里隔着栅栏望着天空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够重见天日。现在你总算逃出来了，不用再受那种折磨。可是那些和我同样命运的人还关在山上，我心里明白，他们有多么渴望自由。你放心，包大人一定会把他们通通救出来的。大人，倘若田青所言属实，那金矿至少已经开采了3年，冶炼成黄金之后，已经是一大笔的财富。不论是何人所为，对国库而言，都是无可弥补的损失啊。本府所想还不仅如此。这3年之中，不知有多少无辜丧失性命，多少家庭骨肉分散，家破人亡。倘若不能尽快追查明白，更不知还有多少人遭殃。是啊，大人若是想趁赴青州之便追查此案，恐怕还得等上几日，因为距柴王爷寿诞还有1月之久啊。那么本府就提早出发。公孙先生，明日设法查明青州官矿开采的情形，也好作为查案的参考。是，学生遵命。对那些惨遭奴役的矿工而言，在山上多待1日，便要多受1日之苦；少待1日，则可少受1日折磨。本府明日就进宫面圣，提前出京。怎么，包青打算提前出京？臣启皇上，青州路途遥远，车行不速，臣又肩负查看青州军务政务重责，若不提前出京，恐会迟了柴王爷寿诞之期。臣敢请皇上恩准。王丞相，如今你可对朕由衷的佩服了。皇上圣明，老臣佩服的五体投地呀。臣愚昧，敢问皇上因何发笑？相爷又何故佩服啊？王丞相，你且说与包青听听。臣遵旨。包大人，皇上和老夫打赌，说是包大人为了视察青州的军政民情，必定会耐不住性子，请旨提前出京。果然被皇上一语料中啊！包青，朕可是对你知之甚深了吧？臣惭愧，但不知皇上是否恩准？准，朕当然准。包青宫中体国，负责尽职，朕欣慰，忧且不及，怎能不准啊？柴王爷的寿礼，朕都已备齐，包青打算何时出京啊？寿礼既已齐备，臣打算明日就出京。好，寿礼和礼单，朕会派人送往开封府。至于随寿礼去的人，就要包青妥善照顾了。皇上还派了礼官同行啊！由包大人亲自押送寿礼前往青州，何须再派礼官呢？皇上说的是宫中的私要女官呐。柴王爷长子柴玉，包青总该知道吧？皇上是说，日后承袭第3代阵亡的备位小王爷。不错，那柴玉深受柴王爷疼爱，
可惜患有心痛之病，重医束手。朕派出的司药女官随你同去荆州，若能治好柴玉的病，岂不是最贵重的寿礼吗？原来如此。臣与柴王爷相交多年，却竟不知小王爷深染此症，实在令包拯惭愧。包大人不必介怀，柴王爷从未对外透露过柴玉患病之事，就连皇上也是近日才得知的。臣启皇上，臣府中公孙策精通岐黄之术，何不命他诊治，或者派宫中御医前去，也许较为妥当。包卿，你可别小看了朕派去的女官啊！她虽然年轻，却出身医药世家，尤其对柴玉的病素有专攻。包卿若不放心的话，可请公孙先生和他相互研商，共同会诊。明日你们就一起出京吧。臣遵旨。行了，明日出京之后，你就是大人的随行士兵，就算回到青州，也不怕被人给认出来。扮成士兵就要有士兵的样子，否则的话，很容易被人认出来。回到青州以后，大人特别交代，绝对不能自由外出活动。二位大哥，包大人真的要带我去青州吗？当然是真的了。包大人真的可以为我洗刷冤屈，能够把那些盗采金矿的人抓捕归案吗？你放心，我们跟随大人这么多年，还没有他破不了的案，也没有一个罪犯能够逍遥法外。大人，青州依山滨海，矿藏极丰，无论是银铜铁铅，皆有开采，唯独没有金矿。青州州衙的确也有一位名叫田野的勘矿师，可惜在3年前因为上山勘矿而失足身亡。那田野正是田青的父亲。如此说来，田青的证词可信度就更高了。的确如此。那青州之州又是何人？回大人，青州地处海防边境，依朝廷规制，是由京东东路经略安副使张冲张大人兼任青州知州。倘若那田青所言不虚，张冲与此案难脱干系，且待抵达青州之后，再逐步查访。展护卫在。此番前去青州，可以分头查访。入城之后，展护卫在市井之中要多做探访，也好查明虚实。属下明白。他们都还听话吗？还好，有几个企图逃走，有些葬身山谷，有些属下下令把他们杀了。可曾将他们的尸首示众？有，也的确产生了吓阻效果。士兵们可有所表示？属下一再向士兵们说明，这些罪犯都是犯了重罪，被判罚苦役。官兵对格杀勿论，毫无质疑。这样就对了，绝对不能放走任何一个。是。包大人这2天要来青州视察各营军备，我恐怕也没时间过来，这儿就由你全权负责。将军，如果包大人要看虎贲营怎么办？我不会安排他看，而且山路崎岖，他也应该不会来，所以你就专心管好矿场就行了。
属下明白。张冲算是有心了。他料到本府会立刻开始视察禁军。柴王爷说的没错，他的确没有辱没了他的曾祖张永德。大人说的是前朝大将军张永德？正是。大人和公孙先生都知道此人。不错，虽然事隔80年，可是知道前朝衰亡与大宋兴国的人，虽不敢公然论述，却在私下津津乐道。这是为何？这张永德究竟是什么人？他原本是前朝周世宗的殿前都点检。张护卫或许不明白前朝的官制，典前都点检权力涵盖本朝的枢密院与禁卫清军，全国的兵权尽在一人之手。本朝太祖皇帝就是以殿前都点检之职，陈桥兵变，黄袍加身，开创了大宋天下。我朝重文轻武，与禁军直属朝廷，正是为了防范藩镇兵权在握之故。即使那张永德曾经大权在握，却又为何让世人议论100年之久呢？传说世宗皇帝的时候，发现一块石碑，上面刻着“点检做天子”5个字。世宗皇帝认为指的是当时的殿前都点检张永德，于是撤换了他的职务，由太祖皇帝接替。没想到反而应验了。那些都是牵强附会之词。真正的原因是，张永德功高震主，世宗皇帝为求自保，才将他撤换。世宗皇帝驾崩之时，幼主年方7岁。辽国与后汉合兵来攻，眼见中原即将沦入异族之手，太祖皇帝这才勉强受命，保住了汉家天下。为了表示不忘根本，于是封小皇帝为正王，并且世袭爵位。这便是如今2代相传的柴王爷了。倘若当初周世宗没有撤换张永德呢？那就是千古谜团，任谁也无法论断了。不过，柴王爷3代的确感念太祖皇帝的赐封之恩，从未以前朝皇室后裔自居。由此说来，不管张冲曾经有多显赫的曾祖，到最后还是成了大宋的朝臣。不错，这就是改朝换代、世代更替的必然结果。大人，倘若田青所说的都是事实，属下认为，矿场里面一定是青州禁军，外地的军队根本不可能到青州来，所以这件事情与张冲一定有所牵连。话虽如此，却不可断言，即使是青州禁军，也可能瞒住张冲私相授受。青州步军共有5个营，逐一查看，总能查出个端倪来。大人，左卫营在城东5里，禁卫营依例驻守城内。大人明日2营皆看，也可以尽快看完。不错，如此才能查出究竟是否有官兵涉案。
青州步军指挥范勇参见包大人。范指挥免礼。以后范指挥只要在军营等候，无需来接。包大人视察各营，末将理当亲自前来。不，你身为步军指挥，职责繁重，只要差人前来带路即可。本府不想因此而干扰了军中正常运作。是，末将遵命。哟，客官，您又来捧场，小茶馆还没开张吗？我想跟你打听点事。客官，你要打听什么事情？里边说话吧。啊，请啊。哎，坐，客官，请坐。哎，我还是来问昨天那位大婶的事情。他的儿子丁忠，真的只是和客人争执？没错，是官府的捕快把他带走了。什么罪名？客官不是本地人吧？我是路过的。那我劝客官还是少管闲事。为什么？官府抓人，还需要什么罪名吗？即使真的要罪名，随便安一个就是了。官府可以随便抓人，那还有王法吗？那些人也不是完全没罪，多多少少都是有点罪的。可是，一旦抓进了大牢，就没有人能回来。那官府是怎么说的？反正什么理由都有。总之，从此就是失踪，家人想见都见不到。起来，别看，慢慢起来。我什么都没看，我什么都没看。你最好是保持这个样子。你想干什么？我要劫囚。可牢里没有一个囚犯，你要劫谁呀？人呢？都被带走了。被谁带走？带去哪里了？我不知道。不要命！好，我说，他们都被官兵带走了，可我真的不知道他们究竟带到哪儿去了。你真的不知道？我真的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。大侠，我其实说的都是实话，你把我杀了我也不知道啊。大侠。驿馆的衙役虽已撤走，还是要多注意城内的情形。在包大人离开青州之前，我不希望有任何事情惊扰到他，明白吗？是，属下明白。大人，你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包大人呢？包大人想利用下午的时间来城里看禁卫营，所以决定提前回城，现在正在禁卫营里视察。包大人在青州期间，你就专心陪他。是。可是矿场那边，怎么？你不在，难道就没人管了？啊，不，虎贲营的刘通是末将的心腹，可靠得很。既然如此，还有什么问题？矿场的工人恐怕不够用了。为什么不够用？有的病死了，有的想逃走。什么？有人逃离了矿场？大人放心，想逃走的全部被杀掉了。只要跑掉一个，就可能把整件事破坏。所以本座才要你用一个营的兵力去监视矿工。
如果还有问题，本座饶不了你。是，末将明白。可是人手真的欠缺，能不能再送些罪犯过去？还送罪犯？我已经找尽理由送过去了。难道你要把全城的老百姓都送过去？郭捕头，无论如何你得想想办法才行啊！好了，就算人手不够，现在也不能妄动。等包大人离开青州之后再说吧。是。参见包大人。包大人今日连番视察左卫营与禁卫营，想必辛苦了，还请早点歇息。勘察军务乃是本府职责所在，何来辛苦二字？是，明日安排的是右卫营，在城西10里。明日一早，末将派人前来带路。且慢，青州步军另外2个营又在何处？回报大人，后卫营在城北10里，虎贲营在寿光县。寿光离此地有多远？虎贲营的驻地比较远，末将担心当日无法往返。包大人可于离开青州之际再做视察。范指挥说错了吧？公孙先生的意思是，寿光县地属山区，距青州城不过15里地。虽然山路崎岖，可是大人乘坐马车，约莫1个半时辰就能够到。另外，视察军营大概也只要1个时辰。倘若明日清晨出发，天黑之前就能回到城里。你怎么说当日不能往返呢？公孙先生怎么会对寿光如此熟悉？在下看过寿光县志，也看过行军图。范指挥，在下说的可是正确？公孙先生说的没错。好，本府明日就先看虎贲营。这，末将是担心包大人受不了山路难行。本府既然是前往视察军务，又岂怕山路难行？莫非范指挥认为本府就受不了些许的劳苦不成？不，末将不敢。既然如此，明日就一早出发。是。怎么办，大人？大人，怎么办呢？包大人明天要到寿光去看虎贲营，这下麻烦可就大了。冷静点儿，他要看，你就带他去看嘛。慌什么？可是虎贲营除了留下1个都的兵力之外，其余的全在矿区啊。到时候点阅官兵会一一按照名册来对照，到时候临时安排根本就来不及啊。你就不能把虎贲营调回寿光？调回去？矿场到寿光，距离不到20里地。要虎贲营尽快离开矿场，急行军赶回寿光。再加上拔寨安顿，只要3、4个时辰就能够恢复正常。等明天包大人到的时候，就任由他点阅，又有何惧？可是矿场就没人看了。暂时停工，把矿工全都关起来。郭北，大人，你带着可靠的捕快衙役赶上山去封住路口，任何人不准下山。等包大人离开寿光之后，虎贲营再赶回矿场交班。是。大人毕竟智慧过人，末将由衷敬佩。简单的调兵遣将都无法安排妥当，你这步军指挥是怎么干的？这是末将知罪。那你还不快去？是，末将这就去办。
敲锣，立刻停工，所有人都回去。行了，停工了，回去了，回去了。敲锣！停工了，停工了！走，快点，快！敲锣！李大叔，我们有救了，有救了，我们去看看。走，走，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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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点，走，快走，快走！停工了。哦，牢中的人犯全都被官兵带走了。大人，田青说许多矿工只不过是犯了一些小错，却被抓到矿场采矿，如今证实确有其事。属下认为，他们一定是青州禁军，否则不可能去大牢带人。大人，倘若州衙和禁军之间相互勾结，那张冲就涉嫌重大了。只有他，同时拥有这2种权利。大人，是否马上对张冲采取行动？还不行，不能排除是他的下属私相授受。此事不能过于急躁，必须通盘考量，绝不能让对方有所警觉，否则他们为图脱罪，极有可能毁掉矿场，杀害矿工。大人之意是依照原定计划，明日去看虎贲营。不错。与此同时，展护卫在城里打听那些被官兵抓走而又失踪的人员家属，倘若他们愿意出面作证，对处理此案必定会有所帮助。属下明天马上去办。马汉，属下在。叫张龙、赵虎将田青带到厅中来，本府有话交代。是。外面官兵还是没有回来，一个都没有。哎呀，这不知道都到哪儿去了？他们会不会就不管我们了？不会的，还有那么多金矿，没人舍得放弃。哎，那怎么一个人都没有啊？不知道，很可能田青真的逃了出去，甚至有人正在追查金矿的事啊！老天爷，帮帮我们，快救我们出去吧！田青，本府已着手侦办你所说的冤案。然而，若是能查出矿场的所在之地，全案必可侦破。本府若让你出城去找，是否可行？大人，只要离青州城20里之内的范围去找，草民相信一定可以找到。大人，青州群山环绕，恐怕要费不少时日才能找到。如果从山脉的走势和岩石的色泽这2个方面去和矿场比较，不符合的就不细看，相信这样可以节省许多时间。哦，单凭这些便足以分辨？大人，勘矿师原本就具备这样的专业本领。既然如此，明日就开始一处一处寻找。张龙、赵虎，属下在。你2人明日不必随本府视察虎贲营，带领一个小队人马，将那田青混入其中，再找个合适的理由出城。去吧。是。草民告退。站住！我们是开封府包大人的随行官兵，奉包大人之命出城公干，其余放行。放行。
小宝，客官，是你啊！你那么早就来了？哟，客官，这么早，有什么事吗？有件事跟你商量，里边说吧。好，里面请，里面请啊，来。参见包大人。刘通，属下在。你接任虎贲营指挥多久了？回大人话，属下已4年了。你自认虎贲营官兵的战力如何？啊，包大人，虎贲营的官兵……范指挥，本府不是问你，是末将多言了。你不必焦虑。昨日，本府看左卫营、近卫营，的确称得上是军容壮盛，纪律严整。然而，今日看虎贲营却有所不同，才有意询问。是，末将明白。刘通，答本府问话。回包大人，属下自认为虎贲营不输其他各营。哦，那么为何本府却觉得虎贲营的官兵面带倦容，精神不振，不像其他各营那般精神抖擞？回包大人话，虎贲营驻扎山区，驻点分散，包大人亲临视察，属下紧急将各据点官兵调回，因此昨夜睡眠不足，以致精神不佳。哦，范指挥是昨天通知你的？正是。包大人临时决定视察虎贲营，末将唯恐视察不及，所以才先行通知。你求好心切，本府明白。只是如此一来，岂不显得本府勘察军务，反而造成了官兵困扰？不，末将绝无此意。也罢，究竟是否得宜，日后本府自会斟酌。不过除此之外，虎贲营的整体情形，可算是差强人意了。谢过包大人。也不是这儿。没关系，我们明天去西边看看，耐下心来，总能找得到的。天色不早了，我们还要回去和张龙会合，一起回城。走吧。哎，客官，你们可来了，里面坐，里面坐。哎，您的茶，我等了很长时间了。久等了。如此说来，林掌柜认为那些家属愿意出面吗？当然，你想，他们的亲人被抓走了，又莫名其妙的失踪，他们心里能不急吗？那就好。等时机成熟了，我会把他们全部都找回来。高官，您是干什么的？为什么要管这些闲事呢？我只不过是个江湖人，路见不平，拔刀相助。林掌柜，你不要害怕啊！是。哎，几位官爷，哎，里面请，里面请。哎，几位官爷这边坐，来。哎，好，来，几位官爷。衙门的部快来了，我不能再说了，千万不能让他们知道。欢迎4位光临本店。哎，你们慢慢用啊。小宝，来壶上好的香片。哎，快点，快点！来了！这么大磨蹭什么呢？渴死我了，这是店里唱一下。包大人请。请。包大人，本王也曾试图让犬子接受慕容姑娘的治疗，可是王爷，婉儿对此颇有信心。
就算没有绝对把握，试上一试，总是有益无害呀。这个，启禀王爷，属下本没有插嘴的资格，可是小王爷受心痛之苦多年，若是慕容姑娘能治好此病，也是小王爷之福分呐。那好吧，你就去请小王爷来一趟吧。遵命。王爷请放心，只要小王爷肯来，婉儿有信心可以说服他接受治疗。慕容姑娘的好意，本王明白。但是令本王担心的是，她未必肯来呀。不，我不去。小王爷，柴路，你明知道我的性格，为何不当场拒绝呢？包大人一番盛情，再说慕容姑娘对你的病术有专攻，王爷实在难以拒绝呀。我这病根本就是这样，死不了也治不好，又何必再去麻烦人家呢？说不定慕容姑娘真能治，何不让她试试？你信吗？这……凭父王的财富，王爷府的地位，这么多年，我什么有名的大夫没看过，甚至连皇宫的御医我也试过不少。结果呢？每次犯病的时候，还不是一样，得靠那些药丸来救命。慕容姑娘小小年纪，试问，她怎么可能把这群医束手无策之症治愈呢？唉，包大人和慕容姑娘在前厅等候，小王爷若不前往，岂不令王爷难堪啊？父王应该不勉强我才对。包大人和王爷是莫逆之交，包大人一片关怀之情，王爷怎好拒绝？也罢，我自己前去婉拒就是。启禀王爷，小王爷来了。哦。小王爷，请。孩儿参见父王。见过包大人。小王爷。慕容姑娘，我们又见面了。玉儿，你坐下。父王，包大人是长辈，长者在座，又岂有孩儿的座位？小王爷言重了。小王爷不良于行，还是坐下说话的好。长者赐，不敢辞。柴玉僭越了。玉儿，你肯来让慕容姑娘给你诊治，倒让父王颇感意外啊。父王，孩儿今日来，不是为了治病的。
那敢问小王爷，你若不肯治病，又为何前来？包大人关爱之情，慕容姑娘医者仁心，在下今天不来，岂非有失于礼？那小王爷既然来了，又为何不肯让婉儿治病呢？请问慕容姑娘，自比宫中御医如何？婉儿不明白小王爷这句话的意思。王府与宫中御医素有渊源，也曾经有不少人自动请缨来帮我诊治。可是，也不过如此。慕容姑娘，你的医术精湛，可是难道你比宫中御医还要高明？玉儿，你……小王爷，文道有先后，术业有专攻。那些医者的确德高望重，可是他们治不了的病，婉儿却未必治不了。如此说来，慕容姑娘一定是师承高人了。常言道，只有状元徒弟，没有状元师傅。婉儿并非是有高人指点，婉儿的医道是由家中自成，以及自己研修的结果。虽然不敢自诩第一，可是治疗小王爷的病，却十分的有把握。慕容姑娘可能自认很有把握，可是我真的不想再试了。包大人，请恕柴玉无礼。父王，孩儿先行告退。柴玉，婉儿，不得无礼。大人，婉儿敬他是王爷之子，便好言相劝。可是现在看来，他不过就是个胆小怯懦的无知莽汉。婉儿为何不能直呼其名？慕容姑娘，父王，孩儿倒想听听，慕容姑娘到底此话怎讲？慕容姑娘，我在等你说明，我是如何的胆小怯懦，又怎么会是个无知莽汉？你素疾缠身多年，访遍了名医，仍无法根治。你不想让我帮你治病，不就是害怕再次失望，怕受打击？你这不是胆小怯懦是什么？医道医理博大精深，浩瀚如海。多少医者前辈钻研一生，仍不能尽得其妙。你不过就是看几个大夫，做过几次诊疗，就认为自己无药可救，再也不做任何的诊疗。你这不是无知莽汉吗？小王爷，婉儿说的是否合理？慕容姑娘，你言之有理，而且句句发人深省。好，我为我方才说的话道歉，也希望慕容姑娘你不计前嫌，为我诊治。
慕容姑娘，犬子的病究竟能不能治好？如果小王爷愿意听我的话，而且有足够的时间做治疗，婉儿有把握治得好。真的？啊，那实在是太好了。婉儿，小王爷的病情究竟如何？啊，小王爷是通往心脏的血脉过于狭窄，导致血液无法顺利畅通，所以一旦情绪激动或是御寒的时候，就容易紧缩，也就是犯病的时候。他原本所用之药有用吗？回禀大人，有用，只是这种药只是帮助血脉扩张，这个办法只是暂时有效，却没有办法根治。长年累月之后，反而会使血脉变得更加脆弱，甚至无法负荷。到时候恐怕就更加难以医治了。哦，像小王爷这样的病症，过去可有人犯过？这种病的患者不在少数，而且都是先天宿疾。最著名的就是战国时期的西施了。所谓西子捧心，其实就是患了心痛之疾。慕容姑娘小小年纪，对这些事情怎么如此了解？婉儿家学渊源，又饱读医书，正所谓开卷有益呀。其实这些的确是得自于前人的著书立论。早在汉代的时候，医者对人体的经脉络脉早就已经了如指掌，婉儿只是旁征博引，再加上自己的钻研成果，所以才会有治愈的把握。慕容姑娘，那你打算如何治疗呢？本王必倾全府之力，从旁协助。从现在开始，必须重新调整并且强化小王爷的血脉。有些奇方妙贴，加以每天施以金针之术，假以10日之后，定可以看到效果。好，那犬子的性命就全仰仗慕容姑娘了。王爷放心，婉儿定当全力以赴。听张龙赵虎说，你们今天还是没有结果。没有，矿场不在那边的山区。不用急呀，才刚开始嘛，总有一天会找到的。这2天我也在忙，过几天吧，我陪你去找。多谢展大人，不管花多少时间，我一定要把那座矿场找到。被关的矿工，恐怕每天都在等着被救出来呀。唉。大人，虎贲营的官兵已经回到了矿场，属下带去的衙役也都已经回衙了。在这段期间，城内的治安都还正常吗？属下留下了几名得力捕快，在城中巡查，一切无事。范勇，你那边的情形又如何？包大人对虎贲营还算比较满意，他一离开，刘通就将所有官兵调回矿场，明天就可以继续采矿了。好，采矿的工作不能停。明天他去看哪座军营？包大人准备把剩下2座营1天之内看完。
什么原因让他这么着急？大人，会不会他看出什么问题了？不可能。本座还是去探探他的口气。包大人，张大人夜晚前来驿馆，有何要事啊？包大人连续视察2处军营，下官一直未曾陪同，实在是问心难安呐。张大人公忙，何必挂怀？再者，有范指挥陪同足矣。毕竟本府看的是他青州步军。是。听范指挥说，包大人明日要赶往2处军营。不错。本府的决定，张大人可是有意见？下官不敢。下官只是担心包大人太过劳累，还请包大人为国保重啊。张大人的好意，本府心领。只是本府自问还经受得住，张大人就不必费心了。是，下官多虑了。本府是想看完军营之后，能够尽快听听百姓的心声，查查张大人的州政。是，下官静候包大人勘察。当然，若是能够尽快忙完公务，也可以前往王府，与柴王爷叙叙旧。老友重逢，总是难得啊。原来包大人和柴王爷也素有往来。柴王爷的青州城，可曾为张大人带来困扰？绝对没有，柴王爷从不曾干涉州政，对王府中人也严加管束，多有节制，从不曾造成青州任何困扰。柴王爷乃是前朝皇室之后，本府也相信，他不会给地方上带来任何不便之处。包大人说的是。不过，这右卫营和后卫营之间相距15、16里，两者又各距青州10里。包大人明日想必又要受那车马之苦了，下官不敢多做打扰，还请包大人早早歇息。你去吧。下官告退。大人，张冲前来驿馆，目的不会如此单纯。大人何以让他知道明日预定的行程呢？张冲夜访驿馆，必有原因。姑不论是否另有所图，能让他少些疑虑，总是好些。右卫营与后卫营可曾派人去查？张龙派人去了，军队若有调动，立刻会回报。大人，张冲走了。本府有意要你回避，就是让你隐藏暗处，一暗一明，更能够查出真相。属下明白。可曾查出失踪百姓的讯息？我已请当地百姓帮我打听，大概1、2天就会有回音。好，届时军务也已看完。若是田青也找到了矿场的所在之地，此案便可以着手侦办了。快干活！这里呀，好大船在里面！糟糕，救人！快走啊！救人在这看着！快！出来！李大叔，危险啊！干活！别说了，干活！
发生什么事了？矿塌了啊！这个时候塌，真是无视。要不要派士兵进去救人？救什么人？你把人看好了，别让人趁乱跑了。可是什么？还不快去！人跑了，为你是问。是。出来了！快来！搭把手！快！矿坑又塌了！强出头不服输，自寻烦恼。天外有天比你高。大富贵比不上身体好，无忧无虑，平常心到老。看得透，想得开，别爱计较，狂风大量开口笑。我朋友要比多仇人好，让人一步世界大多了。真心好，久了总会被看到，不需要记着让别人知道。忠诚多，友谊才是宝，尝过人情冷暖最明了。现在讲谁傻瓜言之过早，人会好心有好报。人生有什么才不算少，自己快乐满意就好，自己快乐满意就好，自己快乐满意就好。